入秋了，我们调理的第一件事情呢，是把我们身体里面在夏天积累的废热给清除出去。那秋天呢，我们不要盲目的进补啊，这个时候特别容易上火，我们需要把身体里面的热邪先给排出去。只有排出我们身体里面的糟粕以后，你去进补呢，那这一些才能成为到我们身体有用的水谷精微，对不对？那么我们把我们的肺经疏通一下以后啊，在秋天的时候，你这个上呼吸道的问题也就不太愿意来找你了啊。今天呢，叶子老师就来演示一下我们怎么把我们的肺经来疏通一下，好吗？那我们在机器上已经有了啊，我们把肺经在我们的手臂内侧，那么我们在自己的手臂内侧滴上这一款清润精油非常好用，我们可以直接滴上我们的清润精油，好，滴在我们的手臂内侧。那我们刮痧的原则是从我们的云门肺经的起始穴，从圆门这里一直往下刮，刮到手臂上的手指上的少商穴啊。那云门我就不展示了啊。那么我们从手臂内侧看我刮的方向，我们是从手臂这里往下刮，然后一定不是来回称，明白吗？一个方向走，手下去回来，下去回来。好吗？你看就这么几下出痧了，已经出痧了，对，然后需要来回走，然后需要一个方向，一次呢大概在20下，一个位置大概在20下到30下，我们一直刮到手臂下面，然后刮到手指，好吗？然后这边刮好以后，再刮我们的右手，小伙伴们学会了吗？